兄弟们，脸盘子这么大的蘑菇你见过吗？啊，来瞅瞅，这就是咱们家草场啊。草场每年到这个季节就开始有蘑菇了。哎，看了吗？这蘑菇咱回去之后给它一焯水，然后直接炒肉吃啊，炖蘑菇都特别好吃。看了吗？这是不是跟我脸盘子一边大啊？怎么样？这个在这个自己草场里捡蘑菇，我说这也是一种享受，而且还有好多韭菜花，看了吗？遍地韭菜花。走，咱再找找啊。拿个小棍儿扒拉扒拉。每年的8月啊，都是我们蘑菇啊、韭菜花这丰收的节。这儿一个，这儿一个，看看啊，来，看了吗？哎，顺根上捏，我爱吃那个蘑菇的腿儿。怎么样啊？过来，来，给个近镜头。你看啊，就是一掰开蘑菇的一瞬间，特别的解压，对不对？你在大城市里待时间长了，其实该给自己放个假的时候，就说来轻松，不一定非要花多少钱。来老马草原基地露营免费，然后洗澡免费，你自己带着吃的，带着喝的，带着孩子，带着老婆，带着帐篷，一直出来放松2天。到我的草场里来可以捡蘑菇，不要钱，免费的。但是去别人家草场一定要注意啊，这都是属于个人的资产。怎么样？你看这一筐啊，今儿晚上这一筐应该是够我们吃了。回去之后一焯水，咱炖个小鸡儿蘑菇，然后那个用肉炒个蘑菇，倍儿地道。走吧，有时间来大草原玩啊！走了，炒蘑菇去了。